暮冬初春，我们来到高雄茂林国家风景区，和熙来攘往的游客一样，被阳光下展翅变色的紫斑蝶深深吸引。蝴蝶感应到冬天冷风在吹的时候，而且白天这叫做光周期慢慢的改变，他们就知道说你要往南去寻求温暖的山谷过冬。这里拥有世界唯二的越冬型紫斑蝶谷，活跃在15度以上的湿润地带，入冬南飞，春天北返，飞越数百公里，就是为了可以在恒温的南部山谷里度过严冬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地方是最接近蝴蝶谷出来第一个会这边活动的地方。This is the most close valley for us to view butterflies. 那我们把水打开，让各位感受一下蝴蝶在游水是多么的高兴。因为冬天的山上是缺水的。Because water is shortage. 特殊的景象让茂林即便位处中央山脉，海拔200到近3000公尺的山区，还是吸引了观光人潮以及外国旅游业者。蝴蝶谷是必须要有干的溪沟，这个叫干溪沟。好，干溪沟呢，从上面的芝沙里步道一路到底下停车场。他是廖金山，美浓人，从小在蝴蝶飞舞的环境中长大。2005年进入茂林参与蝴蝶。2009年莫拉克风灾，他和伙伴们连续1个月背着物资走3公里，徒步进入茂林山区。921地震，那接下来又有另外一个很重大的创伤，就是莫拉克风灾。其实这2个土地的事件，在整个中南部，对我们蝴蝶的这种浅山的环境造成很大的影响。在茂林，其实蝴蝶谷并没有被冲毁，但是茂林以外的像雾台、三地门、马家，其实受创很严重。但是茂林本身它就是一个低度开发的一个地方，因为我们的山非常的贫瘠，你在茂林你看不到大面积开垦的一些农作物的行为，毕竟没有，也没有那么多的平坦的地让你去耕作，并没有，所以茂林因为条件就不好，所以本身比较没有在山林的扰动，没有那么多的破坏，反而让山林稳住了。好，那一年的冬天，我们很担心说，那蝴蝶会不会回来茂林？那让我们很感动的是，那一年冬天依然蝴蝶回到茂林。山崩路毁，没有阻拦蝴蝶到访，但人们交通往返等了将近4年，得了日嘎大桥，2013年才正式通车。因为风灾那时候，你们刚刚看到一路上来看到所有的桥啊，全部都是后续重新再重建的，也是花了非常多的时间。因为我们当初那时候有一些变道啊，只要大雨就又没有了。这条路是在88风灾以前主要的干道，那就是我们的132线。那在10年前的那个莫拉克台风。那雨量太大了，所以造成这边的山体走山，那整个陆地都垮下来之后呢，那经过了大概7、8年的这个历程把那个对面那一条高架桥给它完成，那所以我们这边就变成就断路了。那现在也不错了，盖了7亿的桥在这边。88风灾造成竹口溪河床预计高达10层楼，因此新建的桥墩向下深埋，也往上拉高，进桥墩高达52公尺。很明显，我们在这个台风过后去到现场看到的时候，可以发现河床变高的非常的多。那这个大量的这个泥沙土石的来源，就是因为上游产生了大量的山崩。所以我们的山坡地基本上是没有办法承受这样子突然的这种水量。所幸世居在此的鲁凯族人谨记祖先教训，远离水岸，
并没有严重的人员伤亡，但基础建设和自然景观毁于一旦。茂林最著名的一点就是它的曲流的这个地形，然后这个曲流地形其实在台湾甚至在全世界都是非常特殊的。而龙头山跟蛇头山，它其实就是曲流形成的一个特殊地形。那像龙头山，我们就把它称作环流丘，那我们才会看到像这个龙头山，就是因为前面这个环流丘像是一个龙珠一样。所以后面这座山就像一个龙在追着这个龙珠。那蛇头山呢，它也是一个类似的情况。那其实它都是一个这个曲流弯曲的最显著的一个位置。深山里面的这种曲流地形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罕见的。那这个一定跟台湾的地质跟台湾的气候是有关系的。除了台湾的造山运动、台湾的台生之外，台湾有非常丰沛的降雨，然后台风的侵袭。年轻的台湾加上日渐极端的气候形态，造就美景，也为人类生活带来莫大考验。我们可以看到莫拉克台风之前，其实在这个龙头山的这个环流丘前面这边，现在河水已经不会流过这个地方，应该说当年就已经不会流过这个地方，所以我们就把这边变成是一个造景的公园。那可是，在莫拉克台风之后，它整个公园基本上就被冲毁，然后被泥沙给掩埋，而且你可以发现这个山丘已经小很多，所以表示其实它泥沙上来是把它是堆到更高的地方，连这边地方都被埋掉了。当然非常不一样，跟我小时候的印象完全不一样。以前嘛都会有一个生态区啊，现在几乎没有生态区啊。大自然演化动辄以千百万年计，但52岁的在地人就看过龙珠前原本溪水奔流，慢慢淤积后，配合观光建成了景观公园，暴雨后一系抹平。当然，在我们整个发展尤其是在观光这个发展，那个都会因为受到天然灾害，就是台风影响所以整个它的那个发展有时候前进，有时候后退，所以以至于到最严重的在88风灾，可以说整个是归零。为了疏浚，也为了补强防灾需求，砂石车频繁进出。整个茂林区来讲其实可耕的面积很少，所以我们在农业发展受阻，就是我们的可耕地太少了，所以我们只能够往观光发展比如说我们的文化也好，生态也好。哇，真是好山好水，好风景，而且又非常干净。过去茂林风景区以多纳温泉闻名，88后山上崩落的砂石占据河床，也埋掉了温泉头。原民会花了7年重新探勘开发，终于在2022年底，县市长选举之前，重新的开启情人谷温泉。你上有亲疏，它上面还会下去。那这样的话以后，过去的是野溪温泉。第一天的雨是越下越大的时候，我们的多纳温泉区那边其实还是有很多的游客住在那里。对，因为那边也有民宿。部落的人讲说，我们这边的河床的位置越来越高了，要请求协助。当时下去的，其实就是生死一瞬间。刚好把这一群游客接上来，还有一些部落的族人，在那边做生意的族人接上来之后，其实没有几分钟的时间，那边就完全淹没了。气候变迁带来的冲击是我们过去从来没有碰过的，但是它给我们带来的影响是非常巨大的。我们说气候变迁带来的第一个高温热浪，那第二个就是强降雨，还有干旱。极端气候会不会是新常态？专家以数据示警，但小老百姓得从生活中体会。
在多纳山上住了88年的金奶奶，从温泉的地山演变，深刻感受了从没见过的大自然威力。所以那个温泉好的时候漂亮啊，那个客人都回来啊，家里很多啊，那边下面，做生意的人啊，客人在那边过夜啊，很可惜啊。往温泉区的标示有在，我们下到溪谷，大面积的黑灰板岩占据其间，人车都能行走。偶有潺潺细流，景胜一般的清凉涌泉。这是台湾非常多的这个野溪的温泉，或者是某些温泉区的这些温泉源头，它为什么会在一个台风之后就消失了？就是因为大量的土石把它的这个河床，或者是它原本冒出水源的这个位置呢，把它掩埋掉了，所以导致这个原本的热水它没有办法顺利到地表。那我们就在这个当下，我们就取不到这个温泉水。所以这些其实都是在过了几年之后，因为其实大自然它是有一个自己修复的这个功能。那我们这么大量的这个泥沙土石堆在河床上，或是掩埋住的东西，如果过几年没有再重复的这样子一直发生这么极端的事件的时候，其实慢慢的这些东西也会被清走。所以温泉的源头有机会就会再出现。所以这个过程其实是等于是大自然它自己在修复，然后自己在找到它的平衡。曾经热闹一时的多纳部落，游览车鱼贯而入的场景不复再见。曾经招牌高挂的民宿，因为游客稀落，水电供应不稳，难以为继。对，这边现在还有民宿吗？现在多纳没有。以前是个民宿，今年休息，我没有办法上去下来洗那个棉被啊什么，没有办法。现在取消了。包括金奶奶自家的民宿，也因为子女不愿承接，尽管心中惦着那段繁华，一个人也无力经营。